何必自欺欺人呢？高山，我这样梳理我自己的感情，你满意了吗？我们分手。深深的自己在不断苛责，主观说着这失而复得，让自己完整了。这个案子我比之前任何时候付出的都要多，你可拿我的吗？别让别人给瞧瞧。谢谢。陷入这段感情是我自己的选择，不要命的去救你也是我自己的选择。你不用抱歉，不用愧疚，更不用觉得我可怜。你真不像个男人，帮我都不知道怎么帮你。连分手都设计的这么绝情，一点余地都不留。什么意思？你早就知道他过来了，对不对？你的想象力也太丰富。林沃和苏媛今天去找苏美和签约，这里是必经之路。故意约在你我都不顺路的地方，回头想想，很有问题。今天是我失策。原以为还有回旋的余地，没想到又伤了林沃一次。去看看他。收起你的关心，你没资格。